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观看大熊观影，我是阿翔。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个 cosplay 的故事，艾尔医生。这是一架从日本飞往夏威夷的飞机，一切都和正常一样。一个小孩看着杂志，问着旁边的小明：“你是不是世界上弹空气吉他最厉害的人？”小明否认了。这时，一个老人突然感到不适，故事也从此刻正式开始。两个乘务员询问着飞机上是否有医生。大雄果断地合上了书，缓缓地去洗手。我是医生。帮老人做了简单的处理之后，在全舱人羡慕的目光下，淡定地回到了座位。而实际上，大雄并不是医生，他只是一个医大的学生。在高中毕业踏入职场的时候，因为羡慕剧中的医生，毅然决然地去考医校。虽然考上了，但是仅凭打工远远不够读书的费用。他向父母和女朋友借了许多钱，可是在考医师资格证的时候，还是没有通过。万念俱灰的大雄消失在了女友的面前，想寻找一处死亡之地，因为只有死亡后的保险金才能偿还这些债务。但是大雄的心里有3句最想听的话，排在第3的就是请问有人是医生吗？这时正在沉思的大雄被女乘务员打断了思绪，刚才的老人情况还是没有见好。大雄疑惑地走过去，发现老人有缺血性心脏病，很可能已经胸腔积水，要做排液手术。老人的妻子恳求着大雄，可大雄一次主刀的经验都没有。他说没有麻醉医师和护士，手术是没办法进行的。两个乘务员继续喊着有没有人是麻醉医生和护士。小李和小美站了出来。大雄愣了一下，没想到还真有。小李告诉他有过搭桥的经验，而护士小美也说自己一天要负责30人以上。这一下大雄更愣了，这都要比我厉害。可实际上呢，小美只是一家 cosplay 酒吧的女公关，平常 cos 的就是护士，而小李呢，只是名字跟麻醉同音。3个人的心理想法都不想做这个手术，可是全舱的人都关注着，想退缩已经不行了。大雄还是没有勇气去做，他告诉乘务员没有工具和设备是不行的，所以要马上返回日本。3个人都松了口气。这时小刚蹦出来了，他拿出刀子挟持了男乘务员。乘客们害怕地说着劫机，实际上小刚手上的并不是刀，只是飞机模型的机翼，而且他本人只是一家公司的职员，好不容易请了4天假，花了他毕生的积蓄来旅行。但是箭在弦上不得不发，他还是将男乘务员挟持着，不让飞机回日本。而被挟持的男乘务员呢，也并不是乘务员，而是一名反革命组织的头领，今天是装作乘务员来接机的。女乘务员则是刚刚加入革命团的新人，没想到让小刚抢先一步接机了。女乘务员想着报告机长，但是此时开飞机的小刘却是一个乘务员。小刘为了能让偏爱女乘务员的机长能喜欢他，送了自家制作的香草茶给机长和副机长喝，结果机长和副机长食物中毒倒地不起。老人的情况越来越糟，但是大雄还是坚持着没有工具和设备是做不了手术的。一个声音响起，小明说飞机上的厨房应该会有医疗设备。实际上小明是一个医生，也有排液手术的经验，不过因为上一次医疗失误导致病人死亡，从此再也没有勇气拿起手术刀。而此时工具和设备也被女乘务员拿了过来。大雄还在犹豫不决，老人的妻子恳求大雄，医生求求你救救他。这下大雄受不了了，因为这句话正是他最想听3句话之中排第2。大雄坚定地说着，放心吧太太。而实际上这个女人并不是老人的太太，只是对着邻座的老人诉说了太多自己的心事，被周围人误以为是老人的太太。此时飞机前方发现了雷雨云层，飞机微微震动了一下，大雄不小心地划开了老人的胸腔。他突然感觉哪里不太对劲儿，小明为什么会知道飞机有工具和设备呢？他上前询问小明，小明为了不表明自己的身份，上前给大家表演了弹空气吉他，但是效果并不是太好。乘客们都议论着小明是假冒的，众人的内心也随着乘客的议论掀起了波动。而大雄此时也失去了信心，就在他要放弃的时候，小孩站了起来，微笑着带头给小明鼓起了掌。大雄想着之前苦学的日子，恢复了信心，手术继续。假冒的人都恢复了信心，而小刚也被2个假冒的乘务员制服，真正的乘务员也努力地开着飞机。终于手术成功了，全舱人都鼓着掌，飞机也安全地落在了夏威夷的机场。下了飞机，每个人都感叹着，在机场大雄终于听到了排名第1的话，
你是我们的救命恩人。大雄刚要转头出击场，却发生了警察追击匪徒的事件。匪徒问着大雄是不是警察，人生圆满的大雄回过头笑了笑，一步一步地向匪徒走去。故事也就此结束。真是人生如戏，全靠演技。整个故事基本80%都被心理活动代替，但是丝毫不影响整个故事的发展。每个人都在扮演着不同的角色，医生、护士、乘务员等等。他们和社会上奋斗的人们一样，最缺乏的就是鼓励和自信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儿，喜欢的朋友欢迎关注、转发、收藏、点赞，动动您的小手就是对大雄最大的支持，也是我每天熬夜做视频的动力。每天一部好电影，丰富你的业余生活。我们下期再见。